咱们这缸呢，闯缸的鱼啊，还有硬骨断肢，这2天呢，咱已经陆续下完了。下完之后啊，大概养了到今天为止有将近1周的时间了。简单给大家做个反馈。现在这一缸的硬骨呢，我放了绿长肢、金龙骨，还有吞牛，还有这个长毛怪鱼鳞。目前来看啊，珊瑚的状态都不错，没有出现这个退肉啊或者飞皮啊。然后出毛呢也都有正常的出毛，证明啥呢？第一个开缸比较成功，第二个山海奇缘的盐养硬骨一点问题没有，因为当时呢这一缸开缸的时候，咱们整缸下的都是山海奇缘的盐，没有掺杂任何其他品牌的。当时呢小亮给大家说过，说咱们正好用山海奇缘的盐给大家养硬骨试试什么样，所以呢由此也可以推测，既然养硬骨没有问题，养软体就更没有问题了。所以大伙儿呢，对于山海奇缘的盐呢，疑虑也可以打消了，这个东西没有问题。而且现在大家也可以看到，绿长枝的生长点已经开始要出来了，瓦片呢也开始有这个生长点了。小亮这个 ZU 的缸啊，整个开缸属于是没下软体，直接下的硬骨。小亮一般不建议你们作为新手阶段直接养硬骨，硬骨这个东西还是有一定难度的，搞不好呢。如果它这个稍微伺候不好，它就死掉了。死掉之后呢，会极大的影响你下海的自信心。那么软体的这个容错率就比较高，稍微水质差一点，波动一点，顶多它状态变差，轻易它不会死。那么硬骨不是啊，如果出现问题了，它就整缸或者整颗珊瑚就连救的机会都没有。所以呢，大家轻易不要去这么来搞啊！你这个养软体养半年左右，慢慢的再去替换硬骨，这么个循序渐进的方式。玩海缸是比较理想的。然后如果你非得上来我就养硬骨断肢，那你也可以搞一些便宜的好养的品种，一般这个金龙骨啊、绿长枝啊、瓦片啊，也就是说这个 P 属和 M 属这一类的。而这个吞牛和鱼鳞类的相对来说就比较难一些。反正最近这几年啊，硬骨的价格是一直在持续走低的。如果这个大家想玩的话也是没有问题啊，毕竟呢成本要比以前要低得多。前2天呢，这缸我的冷水机也装完了。冷水机装完之后呢，整缸开始出现了漏泡。正好小亮也在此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很多时候一个新缸，你的单分漏泡是很正常的，特别是你加了一些新的设备，没有进行深度的清洗的情况下，哪怕你新滤棉，都会导致单分漏泡。一般这种情况呢，都可以不用管，过个3天5天的，它的这个水质恢复正常了之后，漏泡的现象就会消失了。妥了，咱们这期视频呢，咱们就给大家分享到这个阶段。如果下一阶段再有一些什么变化，咱们这期再接着给大家更。